年轻宝妈居家带娃，沉迷网络，为享受成为榜一大姐的快感，套取信用卡疯狂打赏男主播。当事情被丈夫发现后，更是丧心病狂地伤害了对方，不动声色地将丈夫放进冰柜里，形影不离地与尸体共同生活了15个月，直至事情败露。女人到底为何如此心狠手辣？让我们一起走进今天的故事。莫看见面平如镜，眼看水底万丈深。欢迎来到启明日记，我是超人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故事发生在苏州的姑苏区，在当地一东苑小区某栋1单元住着这样一个单亲的妈妈，她的名字叫扎东丽。原本呢，她与丈夫庞宏伟非常的恩爱，日子也是过得红红火火。2020年，夫妻2人呢还有了一个可爱的宝宝。丈夫从事房地产销售，借着时代的东风挣了一些钱。可最近1年多的时间里，扎东丽透露给亲戚朋友，小家庭出变故了，房产市场不好，丈夫庞宏伟想着转型，开始做直播带货探店，也不太好，还因此欠下了一笔不小的债务。丈夫实在没办法，跑出去躲债了，留下了扎东丽一个人带着女儿生活。小夫妻的双方父母为此也曾多次拿钱帮助这个小家庭渡过难关。可不知怎地，丈夫庞宏伟始终没有回来，只是通过短消息与家人联系。时间来到了2023年的2月底，扎东丽的母亲心疼独自带娃的女儿，也住得比较近，就想着到女儿家帮忙做饭，收拾屋子，却无意中揭开了女婿躲债的真相。准备做饭的妈妈打开了女儿家里的冰柜，想找着家里有什么可做的，却被接下来的一幕吓坏了。冰柜里竟然躺着一具尸体，而且不是别人，正是自己的女婿庞宏伟。母亲真的是吓得不轻，直到女儿归来，方才鼓起勇气询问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。眼看秘密藏不住了，扎东丽说出了真相：失踪已经15个月的庞宏伟是被扎东丽伤害了，然后藏尸于冰柜之中。面对这难以接受的事实，扎家2老是无比的震怒，女儿做错了，不能这样一错再错下去。2老共同劝导女儿主动的投案自首。另一边，焦急等待庞宏伟消息的父母突然得知儿子已经死亡的噩耗，也是晴天霹雳，悲痛欲绝。法医对庞宏伟的遗体进行了检验，尽管长时间的冷冻使得很难确认具体的死亡时间，但仍然确定了死因是一氧化碳中毒。这样一场人为酿下的悲剧，扎东丽到底是为了什么会伤害自己的丈夫？夫妻之间到底发生过什么？当了解了扎东丽行凶的原因，人们无不为庞宏伟感到惋惜。庞宏伟，安徽淮南人，1993年出生，在家中3兄弟中排行老2。他的父母很早就带着3个儿子从安徽来到苏州打工，兄弟3人也都算是在苏州读书长大。庞宏伟高考考上了苏州本地的大学，毕业后成为了一名房产销售。彼时房地产行业搭乘着经济高速发展的快车驶入了黄金时代，房价也如脱缰的野马连年攀升，造就了一大批因房致富的神话。庞宏伟深知自己家庭的情况，兄弟3人未来想要怎样的生活，只能靠自己。他在工作上非常的上心，大环境好又努力，没几年光景，庞宏伟就成了公司的主管，也在苏州买了自己的房子。前途无量，有为青年，自然是招女孩喜欢的。庞宏伟没事喜欢发微博，从17年开始，每次他发微博，他的同事也是下属扎东丽就会适时的回应和互动。因为工作中就朝夕相处，工作之余常常在网上聊天，一来二去，2人便熟络了起来。在相处的过程中，庞宏伟身上的许多特质吸引了扎东丽，扎东丽有事儿没事儿就撩一下对方。2017年的2月7日，庞宏伟就在网络上写下了感觉被泡了，我是方便面呐。扎东丽在下面回复，看来你是很嫌弃。2月8日，庞宏伟圈出了扎东丽，女方回复，也许有一天我没能幸运的嫁给爱情，但至少我会嫁给我的此生不悔，但那还是很久以后的事儿。男追女是隔座山，女追男是隔层纱。工作生活中不时抛来的暧昧让庞宏伟很快就沦陷其中。到了17年的2月20日，庞宏伟就正式在网络上官宣了自己与扎东丽的恋情，还配文：值得庆幸的是，我输了，你赢了。如果你打开庞宏伟的微博，就不难发现他很珍惜这段感情。恋爱1个月、2个月、3个月、5个月，
基本上每个月都会发个微博记录一下，也会把女友的照片发到自己的账号上。17年2月20日相恋，都在一起17个月了，还在记，配文也挺浪漫。最美的不是下雨天，是一起躲过雨的屋檐。庞宏伟作为男朋友是真的不错，他会给扎东丽送去大束的玫瑰花，会带女友去看张学友的演唱会，选最好最贵的位置。两人感情越来越好，在一起的时间也不短了，顺理成章的就领取了结婚证，但婚礼一直没有举办，直到2019年的年底，扎东丽意外的发现自己怀孕了。为了能给老婆孩子提供更好的生活，庞宏伟毅然离开了之前的单位，自己注册了一家公司，取名上华居，主营同样是房产的租赁和销售，注册资本是100万。2020年的2月3日，他们的孩子也出生了，是个可爱的女宝。庞宏伟绝对是一个好父亲，他欣喜女儿的到来，一天天的记录着孩子的变化，配文尽是宠溺。每天晚上回到家也会照顾孩子，把孩子拥在怀里，早早就领了结婚证，现在孩子也出生了，这一下总该把婚礼给办了吧。2020年的国庆节，庞宏伟为扎东丽补办了一场体面的婚礼。本来是欣欣向荣的好日子，可在孩子出生之后，这个小家庭开始出现了一些不和谐的声音。庞景瑜满月喽啊，满月了，出月喽，出月子喽。爸爸给你拍照了啊！你看外婆抱着你呢啊，开心啊！当庞宏伟沉浸在宝贝女儿出生成为父亲之时，扎东丽的状态却开始一天天的变糟了。在他的微博中就可见一斑。2020年的4月，一条投票微博中，发现自己另一半出轨怎么办？他选择的是应该离婚，还转发了评论：留着干嘛？看他开花结果。可见他在情感上是容不得瑕疵的。到了6月，突然发了一句“当尸体也挺好的”，这话非常突然，让人不明所以。不过结合上下博文内容，应该是照顾女儿心累了。他是2月份生的女儿，6月份女儿也就3、4个月。此时扎东丽全职在家带孩子，7月1日在家照顾孩子，所以很心累，也无法出去玩。10月5日哄孩子睡觉，丈夫庞宏伟进出房间吵醒了孩子，气得他心态爆炸，在网络上破口大骂。10月16日，孩子发烧了，为此他都不敢睡觉，照顾孩子让扎东丽心力交瘁。这一阶段，家庭的收入同样锐减。政策影响结合疫情，20年苏州的房地产市场很差，庞宏伟的房产中介经营不下去了，最终选择了注销公司。作为家里的顶梁柱，庞宏伟倒没有泄气，一直在寻找新的机会。此时，短视频、直播、带货开始兴起。21年的9月，夫妻2人注册了一家叫“说实话”的文化传播有限公司，希望进入这一领域，筹划着东山再起。可做了一段时间，依旧是反响平平。时间来到了2021年的12月，庞宏伟最后一次随父母、哥哥、弟弟一起回到了安徽老家上坟。在这之后，庞宏伟开始在微信上跟父母借钱，先是店面租金到期，跟父母要了3万，然后又说欠岳父4万，希望父母帮忙偿还。就这样，庞家2老和亲属朋友陆陆续续的给儿子转去了20万。在此期间，儿子朋友圈还在更新。奇怪的是，父母给庞宏伟打电话、发视频，庞宏伟也不接，只有微信里时不时的用文字向大家借钱周转，语气也一改过去的谦和，只是不断的指责他人，这引起了庞家的怀疑。庞家父母找到了扎东丽，追问儿子到底是什么情况啊？聊天就是要钱，人也联系不上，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扎东丽解释，公司经营失败了，欠了不少的钱，庞宏伟没有办法，为了躲债就去到了外地打工。大环境不好，儿子欠了钱，这一点庞家父母是知道的，所以扎东丽的说法他们最初没有怀疑。可是时间一天天的过去，庞宏伟一直是只见文字不见其人，不闻其声。每次庞家人问扎东丽时，他说不出庞宏伟现在具体在哪儿，在干嘛，总是顾左右而言他。庞宏伟借完父母钱后，在微信上又向哥哥弟弟以还房贷的名义接着借钱。庞家人一起沟通了一下，觉得情况不对，怀疑庞宏伟有可能被骗进了传销组织，或者是不是被骗到了东南亚了，于是就没再给过钱。到了这个时候，庞家人是真担心了，父母先后多次报警，还专门采集了 DNA。警方每一次调查都被扎东丽以没有失联、丈夫躲债、人在外地给挡了回去，于是也就没有进一步的取证。
庞宏伟就这么以躲债的名义人间蒸发了。而查东丽孤儿寡母的，双方父母都心疼母女俩，提供了不少的帮助。庞宏伟失踪之后，查东丽在父母家住了一段时间。2022年的6月，又带着女儿搬去了相城区一处出租的公寓。搬走的时候，连自己的母亲也没有告诉妈妈，只在家里见到了女儿留下的一张纸条，上面写着：“账没还，我走了。”中秋节期间，儿子躲债，心疼独自带孩子的查东丽，庞宏伟的父母去到了查东丽租的公寓陪儿媳和孙女过节，见到一个很大的冰柜，虽然是插着电的，盖子却用胶带牢牢地封住。几个月后，查东丽再次搬家，这一次他叫来了庞宏伟的哥哥，帮自己搬回之前居住的逸东苑。搬家过程中，庞宏伟的哥哥又见到了那个胶带封好的冰柜。当时并没有多想，直到2023年的2月，查东丽的母亲意外打开了这个冰柜，才发现女婿庞宏伟1年多的时间哪都没去，一直躺在冰柜里。事情败露，死亡的真相也很快清晰。原来那个有着情感洁癖、无法忍受丈夫出轨的查东丽，在带孩子期间迷恋上了男网红。在庞宏伟晒孩子、晒幸福的时候，她总是抱着手机观看一个苏州本地小鲜肉网红的直播。这个小主播给查东丽迷的是不要不要的。本来这一期间每天带娃，丈夫的收入也不好，生活出现了一些困难，她还频繁的给男主播刷礼物打赏。一来二去，查东丽把家中所有存款都花在了男主播身上。她在刷礼物中找到了成就感，主播每次翻唱歌曲都要标注上特别感谢查东丽。她与男主播也取得了联系方式，查东丽还幻想着能跟男主播发展一段浪漫的爱情。短短的时间内，就在直播间消费了超过30万，用户等级达到了郡王级。查东丽摇身一变成了男主播口中的榜1大姐，他们经常在社交软件上聊天，甚至还在线下见过面。在查东丽把积蓄挥霍一空之后，庞宏伟察觉到了有些不对劲儿，他后知后觉地发现自己多年以来的积蓄都花光了，信用卡里还欠下了不少的债务。心疼不已的庞宏伟选择跟查东丽当面对质，结果查东丽坦白了一切。哪怕这样，庞宏伟也从未想过放弃这段婚姻。他开始想办法解决掉查东丽欠下的巨额债务，为此更是直接卖掉了家里的房子。庞宏伟应该是很爱查东丽，或者是家庭责任感很强。妻子出这种事儿，其实就是精神出轨，还欠下如此多的债务。庞宏伟没有选择离婚，或者把事情闹大，惊动双方父母，只是默默的把问题解决掉。最后一次跟哥哥见面时，简单提到了妻子的离谱行为。庞宏伟可能觉得只要把这一关过了，查东丽终究会回心转意，回归家庭。可是他没想到，查东丽压根就不在乎这个家。2021年的12月，查东丽对庞宏伟痛下了杀手，亲手伤害了丈夫，还跟尸体共同生活了15个月的时间。在此期间，她还经常跟公婆一起吃饭，从种种细节不难看出，查东丽有着极度扭曲的内心，而丈夫躺在冰柜里的日子，她就像还在恋爱的女孩，发布的内容极度暧昧。其实我们什么关系也没有，暧昧上头的那一刻像极了爱情，可是也仅仅是像而已。这段话显然不是对庞宏伟说的，因为此时的他已经躺在了冰柜里，很可能是查东丽把从庞宏伟亲属那骗来的钱又刷给了男网红，却发现男网红只是在跟他搞暧昧而已。而回看庞宏伟最后一次更新自己的生活日常，是2021年的情人节那一天，定位在苏州一个高端的购物广场，还配有一张把心掏出来的图片。可那时的他怎么能料到，他过的并不是情人节，而是情人节。枕边人想要的也不仅仅是他的心，更是他的命。可怜的是，庞家二老不仅损失了大量的钱财，还要白发人送黑发人。还有庞宏伟襁褓中的宝贝女儿，她还未开始成长，便已经失去了最爱她的父亲。以后成年后，又该如何面对双手沾满父亲鲜血的母亲？这起发生在2023年3月的案件，当时影响很大。去年的12月21日，案件在江苏开庭审理。公告显示，查东丽除涉嫌故意杀人罪外，还涉嫌诈骗罪。至于查东丽该如何量刑，一直是颇有争议。
庞家的态度非常的坚决，要求以命偿命，并还清查东丽所欠下的债务。法律人士认为，查东丽并非铁定会判死刑，法庭在量刑上可能会有所弹性。首先，夫妻二人留下了一个年幼的孩子，这可能会在刑期上有所减轻。其次，还要看被害方家属是否愿意签署谅解书。不过，考虑到查东丽手段之残忍，不仅长时间藏尸，还涉嫌伪造身份、诈骗财产，至少也会被判无期徒刑，甚至可能是死刑缓期执行。一审案件并没有当庭宣判，后续再有关于此案的最新进展，再与大家分享。好了，这就是本期解密日记的全部内容。喜欢的朋友记得点关注，我是超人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